先做髋关节启动。髋关节启动的时候，你要束在这里，跟束在下面活动的肌肉不同而已。你可以都做。好，与肩同宽以后，你要做深蹲的姿势。往后以后，看到脚吗？但是脚掌不能翻起来。脚掌不能翻起来。要贴地。要贴地。你可以稍微打开一下，会比较好做，但是也不能开伤开啦。然后换脚，右边就有左边。对。这是第一个，然后再来第二个动作，往前走。走的时候你不可以变成蹲的哦。一样，你是要深蹲的姿势。用深蹲。深蹲的姿势，所以你核心都会一直用力。OK。再来横长的。红色的太轻。所以要用紧一点。看你自己。好。看你自己。你应该是用蓝色的没错，甚至可以加2条。所以你的部分，你如果你以前记忆就已经很够了。一条不够再加一条。或者是你把红色的竖起来，让它变短。好，了解哈。这个就有右就有左，右左才算一次哦。过去这样回来。算一次。假设要15次，你就15脚嘛，然后再来还是要回来15脚啊。对啊。还是算嘛。就15趟。这样知道哈。对。好，然后肩关节启动。肩关节启动的时候，手与肩同宽。手与肩同宽，撑住。OK， 同宽了哈。好，等一下往上。然后你的手要直直的往上下来，手不可以变这样，不可以变这样，是直的。直直的往上下来。还有的人没力，他会做变成这样，不对。真不对。所以你要去，如果会这样，你要去入表。用表来。你撑着顶着臂，你是不是就直直的上去了？不能有角度了。对，这样了解哈。好，当你启动完以后，你就可以开始。像我在做是，比如说脚先做，再来手，再来核心，再脚，这样。你不要脚。要轮流。手对。脚手这样轮流交替，效果会 OK， 不是一次重复都这样。要撑的比较久，不然你一直脚，它就很快就没力了。好，再来单脚硬举先。单脚硬举的时候，你刚开始可以先习惯就是这样撑着就好。但是膝盖要弯。下去的时候，是不是类似深蹲那样？对。上半身是挺直的。对。好，核心用力。好，习惯了以后就是手放掉。为什么手要放掉？因为手要在前面保持平衡。对啊。你总是要有东西往前，脚才能往后。所以膝盖一样是弯的，而且膝盖跟脚要同一个方向。对。不可以这样，也不可以这样。好，了解哈。膝盖跟脚同一个方向。女生很容易这样，像那一天就有看到女生是这样。不是这样而已吗？没有，膝盖跟脚要同一个方向。膝盖这个脚不是这样。有的女生没力以后，她膝盖会往内。这样。脚是直直的朝前，但是膝盖会往内。怎么会这样？会，不要会，就是会。所以膝盖跟脚要同一个方向以后，抬起。核心要用力，才稳。OK。好，然后换脚，左右都一样，左右各一次才算一次哦。我知道。这样没有问题哦。这就是单脚硬举，好 ，OK， 好。之后还会加重量，单脚硬举怎么加重量？拿哑铃啊。对。我现在是拿哑铃。对，你就是拿哑铃，你就是直接拿哑铃，然后做第2组。对啊。或者是拿哑铃做第1组，也可以。我都是拿哑铃拿10磅。对，你的部分就是直接就都加重了，然后弓步走，90度，
好，两个角都90度，而且一样，膝盖跟脚同方向。好，手会增加一个身体的旋转。好，增加一个身体的旋转，然后出去，换脚。有看清楚吗？有。好，记住脚90度哦。这是弓步走，然后再来伏地挺身应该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正常的是张开。正常的是张开，好吧？窄板是往后。对。这样没问题哈。好，然后再来做核心，张力呼吸。刚开始你做张力呼吸的时候，先躺着放轻松，手掌朝上，掌心朝上，然后看看你是不是用肚子在呼吸。对。有没有看到？有。有啊。对不对？对。肚子在呼吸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再来要做的是，你肚子吸气，站起来，对不对？对。吐气的时候，肚子不可以消下去，肚子不可以消下去。我现在已经吐完了，肚子有没有消下去？没有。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一直撑住。一直撑住，这样了解吗？了解。好，先练习这个，好 ，OK 了以后再来脚抬起来，90度，小腿跟大腿90度，大腿跟身体90度。对。两个都90度以后，好，吸饱气，记住用腹式呼吸哦。腹式呼吸，好，吸饱了以后，开始慢慢的吐，在吐的时候脚慢慢的放下。好，吐完了，回到原点。吸气。好，左右脚都放几次，才算一下。这样 OK 吗？对。记住要90。好，然后累了就休息，然后再等一下再继续做。好，次数要把它做完。好，再来换脚，后脚抬高分腿蹲，脚放在一个高的点固定以后，好，这样下去，一下，起来，一下，起来，没问题。没有。核心要出力，慢慢都要停止。好，然后换脚，有左就有右，一样意思。好 ，OK， 然后再来换手，划船。不是这样吗？要有一个 TS 东西用吗？我们是这样做。但是上半身要往前倾，因为你是要练后背。这样拉，这样拉。你的部分这个对你来说太轻松了，你要拿哑铃。拿哑铃。那你要这样。这个有。不可以。安尼哦。没有，我是用那个 TS 用那个2条，然后那划船的方式就是。那你要怎么往后？倾斜，身体倾斜。它是两条类似2条那种线从上面抓住啊。那边有 TRS。倾斜的部分我不知道你倾斜会怎么样，但是我们在做划船的时候不可以怎么样？不可以这样。拉，有没有看到身体转？用身体的力量去拉，然后放下去又放掉又歪掉。对。身体要正的。正的核心出力，身体不能动。对。拉，但是你又不可以这样向上，不是在向上，是在向后。对。练后面，这样看懂了吗？这边。对。好。OK， 划船 OK 好，然后再回来棒式。棒式正常的你会了嘛？你的部分就是要么时间增长，要么就是单脚。单脚。2只手，然后上来，然后1只脚抬高。对啊。好，你的部分就是单脚。对，我知道。加重就直接加重了。好。OK 好，然后侧蹲，2只脚宽度跟肩2倍一样。然后一样是要像深蹲一样往后蹲，然后侧蹲，
膝盖不可以超过这只脚。哦，然后你会发现这只打直的脚的大腿的内侧这边紧。对。紧，越往后坐越紧。对。然后过来。啊，紧，然后而且不可以超过，不可以超过，然后一直左右。屁股越往后，它就越紧，效果越好。侧蹲 ，OK。好，再来手肩外旋。刚开始你可以先不要用这个，这个动作你应该有在做吗？哪一种的？没有嘞。好，刚开始你如果抓不到感觉的话，这个就不要用。空手这样，你会觉得后背这里，好像肩胛用力在夹，有没有看到？有。好，用力在夹，有没有？好，抓到感觉了，主力来，与肩同宽，对不对？手肘要靠紧，手肘不可以这样亏，很简单啊。那你要靠紧，然后靠贴着，亏没亏啊？好，OK。肩外旋，好，然后再来高跪姿稳定抗旋转。一条不够，你就用2条。要绑住后脚跟嘛，对不对？没有，要找一个固定点，找固定点。因为等一下你要做的是，你的手要有一个紧的拉扯感，对，而不是松松的。对。好，拉过来紧了以后，这个手是在你的身体的人中正中，好，然后就是那个弓步蹲的动作，好，定住了以后往前推，回来，转一下，往前推，回来转一下，你不可以推出去，了解吗？对。或者是有的人会这样，有没有看到我的身体？有。用身体的力量在拉它。没有错，你是要用身体去抵抗它，被它拉走。但是你不可以浑身用气。了解吗？对。你要稳住。核心出力，是核心在抵抗拉力。OK。好。这就是抗旋转。好，深蹲。深蹲你应该没有问题吧？没有。但是我们在做的时候手要往上。正常是不是都这样？对啊。或者这样，好，不管，反正就是这样而已，对不对？要求是这样。你会发现这样更难做。我是拿哑铃。更好。更好，抱着。对不对？对。那是进阶动作。对。然后你做深蹲的时候，你的教练是教你脚要朝前还是打开？朝前啊，你不能太开。朝前嘛。这样啊，然后这样下去，这样。因为你会发现，直着朝前跟打开比较好进去。对。有没有？苏英老师说他们的教练是说打开的，稍微有点打开。我是说不能太宽，就是你打开可以。教练是说不能太宽。太宽你就变成你没有那整的是在核心的部分。所以他不管你脚是这样还是这样。但是脚不能这样，一定要这样。他说要直的。对，要直的。其实直的是比较难做。就是因为这样才能训练我们的核心再加上壶里。因为现在的教练好几派，对，你不知道谁才是对的。就找比较 OK， 你觉得真的那做下来就真的觉得有。我现在觉得是你都要试试看。对啊。你都要试试看，然后效果好的，你就看，你就把它留下来。对啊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个一直在改进，一直在推翻。对啊。我觉得没有固定的。好，剩下最后一个跳绳，我不会跳绳，所以我只能这样。OK。但是你要练什么呢？练到单脚。跑步的时候只有单脚。你不用双脚这样跑嘛。对。所以你只是单脚。对。好，所以我会要求你现在就要开始练单脚。对。跳绳，然后单脚。累了就换脚。
然后还可以练1、2、3换，1、2、3。